后那边是第二市场。猫猫冲公车。茂川肉圆，100年老店哦，有米其林。好，里面大桌子。里面有面啊。好。100年老店。店名。菜单长这个样子。哦，你吃肉圆，你要辣的。彰化西湖来的呢。肉圆你要辣的。是彰化西湖来的呢。我们本来是卖肉松的。意面。好，还有一个汤的水晶饺跟一个肉圆。好。对啊，现在是送给他们，就这个，我说好用又耐用，一只才10块，看起来好好吃。你的是辣的，我的是不辣的。哦，这烧呢。吃吃看。这我就吃了。香香啊，香哦，大概巴掌大这么大颗，但是上面都没有香菜。哦，香菜可以自己加。哇，那是香菜自由了。香菜可以自己加，很好。边在后面那里。蒜泥，这是内行的老汤。好，谢谢，汤来了。我的是这里的，你是鱼丸啊？我的是水晶饺，水晶饺，哇，那么多颗，谢谢。5颗这样，50元，是5颗还是6颗？50元。那这个是干面，看起来很好吃。看一下肉圆里面，它肉蛮多的哎。它比较湿。中人的早午餐，这是意面还是干面？肉烧意面。干面。干面，还有肉圆跟鱼丸汤。干面，蛮好吃的。但酱不够，酱我要再多。每个都好吃。试试看它的水晶饺，你要不要一个？不吃那个啊。很好吃。这辈子就不喜欢吃那个。不是哈达，我吃过那么 Q 的水晶饺，一定要来试试看。超级无敌 Q。10块，好多哦，很多豆芽菜，老公，还有很多葱。有油葱。那有冬笋。好吃。炸冬笋。他家东泉。台中人就是要这一位。民国10年呢，100年老店。那这一碗送给米其林100年老店。哦，你看老公，他从2020就有了，2020。